從收银台霸主到超市弃子，把泡泡糖做成童年符号的大大，真的被资本压垮了吗？很难相信啊，这块原产于西班牙亚古利民糖果集团的大大泡泡糖，在被箭牌公司收购后，就悄悄淡出了大众视线。巅峰时期，全国年销量突破10亿片，市场占有率狂揽72%，把同期的绿箭、益达等品牌远远甩在身后。那时候他有多横？校门口小卖部的塑料罐里，它永遠占 C 位，1毛錢一片的價格成了大家的童年符號。可就是這樣一個統治了2代人童年的品牌，如今卻在超市沒了地位。某連鎖超市數據顯示，大大泡泡糖的月銷售額普遍不足10元，在口香糖品類中的市場占比跌破 0.1%， 這塊曾創下年銷10億片的神話，比現在的蜜雪冰城還國民。可資本接手後，短短10幾年就從神壇跌落。這個把吹泡泡變成童年儀式的品牌，到底是怎麼被資本一步步推下懸崖的呢？上世紀80年代末的中國，零食市場還是片蠻荒之地，能吃塊水果硬糖就不錯了。就在這時，一個外來和尚敲開了中國市場的大門。1989年，大大泡泡糖正式進入中國，色彩鮮豔的包裝上印着卡通小人、草莓、香橙、西瓜等多種口味。最關鍵的是，它能吹泡泡。這個在現在看來平平無奇的功能，在當時簡直是黑科技。在90年代初，中國的零售渠道主要靠小賣部和供銷社，大大沒有像綠箭那樣盯着大城市的商場，而是把貨鋪到了鄉鎮的每一個小賣部、學校門口的小攤，1毛錢的定價，在當時幾乎沒有競爭對手。到了90年代中期，大大已經火遍大江南北。數據顯示，1995年它的年銷量突破5億片，1998年更是飆升到10億片，市場占有率高達72%。可就在大大風頭正勁的時候，資本盯上了這塊肥肉。2004年，箭牌公司對亞古利民糖果集團旗下的嘉口集團完成收購。當時所有人都以為有資本加持的大大能更上一層樓，沒人想到這竟是它衰落的開始。當資本介入後的第一個動作就是先瘋狂擴張。為了衝銷量，箭牌公司把大大的渠道鋪得更密，渠道泛濫直接導致了2個問題：一是經銷商互相壓價，1毛錢的利潤被壓縮到幾分錢；二是假貨橫行，有些小作坊用劣質膠機做假大大，嚼着像橡皮還粘牙，直接砸了品牌的口碑。在2000年後，中國的零食市場開始內卷，新品牌一直在出現，而大大還停留在1毛錢吹泡泡的舊思維裡，壓根沒意識到危險已經來了。第一個給大大致命一擊的是主打健康牌的口香糖品牌。2005年前後，益達、綠箭開始主打無糖護齒概念，把口香糖從孩子的零食變成了成人的口腔護理品。當時人們的健康意識是越來越強了，家長不再讓孩子多吃含糖的泡泡糖，而成人更願意為無糖、清新口氣的口香糖買單了。益達的飯後嚼2粒廣告更是直接搶占了便利店，超市的黃金貨架把大大擠到了最底層。第二個對手是那些層出不窮的新式零食。2010年後，薯片、辣條、果凍、堅果等開始爆發，這些零食的口味更多樣，口感也好吃，比起泡泡糖來說更有吃頭。年輕人的注意力又被網紅零食吸引，比如衛龍、辣條、3隻松鼠、堅果，而泡泡糖這種只能玩不能飽的零食漸漸成了過時貨。第三個對手是更懂年輕人的網紅泡泡糖，比如韓國的木糖醇泡泡糖，主打無糖、高顏值，包裝是 ins 風的，還推出了薄荷、青提等新潮口味，在小紅書、抖音上被網紅瘋狂推薦。還有日本的超大型泡泡糖，一片能吹到臉那麼大，成了年輕人的社交貨幣。而大大呢，包裝還是20年前的老樣子，口味還是草莓、香橙那老3樣，根本吸引不了年輕人。不過更諷刺的是，大大連童年情懷這張牌都沒打好。2020年前後，懷舊風開始盛行，很多老品牌就是靠着情懷翻紅。比如大白兔奶糖推出了奶茶、唇膏，旺旺推出了潮牌衣服，可大大卻毫無動作，既沒有推出童年復刻版包裝，也沒有和網紅 IP 聯名，就這麼眼睜睜看着自己的情懷粉被其他品牌搶走。只能說在這個時代，如果你不往前走，自然有人在往前走。所有的品牌都是如此，而那些曾經靠着童年情懷賺錢的資本，也終究會明白，有些品牌是時代符號，更是一面需求鏡子。你能照見消費者的當下，才能留住他們的未來。當你既不看這些需求變化，又在不斷的透支品牌信任，即便再響亮的童年記憶，也會被扔進垃圾桶，再也撿不回來。